这小音乐帅不帅吧，你就说啊，咱们开场的小音乐帅不帅吧。哎，今天不是休息吗？加班啥时候说今天休息？今天周几啊？周二啊。没有跟周几没关系了，我都没看，你看你不说我都不知道。来，兄弟们，上人来，把赞继续往上整啊。咱这个号新来的老铁没加灯牌的啊，把灯牌咱们搂上，把灯牌都搂上啊，兄弟们啊，来，灯牌加上，没点关注的搂一波，没点关注的搂一波啊。昨天播仨小时呢，昨天播仨小时啊，嗯，都问这个回放的事儿啊，回放这两天我看看哪天能开开啊，要是不提醒，回放应该也没问题，兄弟们啊，回放问题不大，回放问题不大啊。昨天这两天咱家播两天拉黑他妈得好几百，直播间那点人快拉没了个屁的了哈，挺狠的。刚来了咱得肃清一下子咱们的战场，在战略层面上不能让狗子有任何发言的机会，露头就秒啊，注意了啊，咱老粉带灯牌的老粉注意啊，不要冷嘲热讽啊，别他妈的杀错了啊，别整错了，行吧，好吧，兄弟们把赞搂起来啊。对，狗多咳就完了，咳就完，一个跑不了啊。鬼子今天又向咱家抗议了啊，鬼子又一个星期之内向咱家抗议了四次，整整四次啊，这他妈几十年来都很罕见的。不，一会儿说啊，你侵犯他领空了，一会儿侵犯他领海了，小鬼子反正是咋整的，气得鼓鼓的。现在，从这个整个战略层面来看呢，日本跟飞猴，鬼子跟飞猴要签订什么军事互助协议，还要大力援助旧金军舰给飞猴。所以说呢，鬼子现在南海的事儿是想，哎，他想一个猛子扎进去了。所以说呢，咱们也得给他颜色看看。看完了这两天鬼子不干了啊，一顿抗议，连着一个星期抗议四次。所以说呢，七哥不说了吗？从战略层面来看，这方面他有一个点，这个点在哪儿呢？就是日本跟菲律宾成为老美的一个代理人呢，这块必须得是现在有个先来后到，得有个二选一。所以说呢，本子呢还有点小聪明，他呢一直拱火菲律宾，他想，你看老美想猫在日本后边，但是呢日本还想猫到菲律宾后边，所以说呢他呢甚至比飞猴还要积极，比飞猴都积极。所以说签订各种军事准入协议，完了又拉拢法国小德搞军演，在琉球搞军演。所以说呢，小法小德也是配合一下子，完了呢小英也过来了。所以说呢，他这个俩呢二选一这个代理人的节奏，感谢老铁刷跑车啊。整体来看大家都知道咋回事，都不想当这个老美那个首个殉葬者，但是呢你抗衡老美嘛，还有点心有余啊，力不足。所以说呢，他就顶着飞猴往上上，顶着飞猴上呢，整个战略就来看嘛，近几天飞猴这个挺严峻，所以说呢，鬼子也没少发言啊，说是严重关切。所以说呢，咱家也给他上点眼药，一个星期对咱家四次的一个抗议。但是不管咋说，这块南海的事儿，本子肯定是参与挺深，要不然就是本子自己往上拱。所以说他不想当那个头一个炮灰，所以说他想站到飞猴后边。老美呢，昂萨人呢更是，他还想当到本子后边。老美让出第一岛链了，基本上是守第二岛链的关岛了，第一岛链基本上给本子了，让本子，说白了就本子你当炮灰吧，我慢慢撤离了，但是呢军事指挥权呢我一点点得拿到。所以说呢，不管怎么看，
老美还是想猫在后边，所以说这昂萨吧不足为惧，别老认为他们咋咋地。他们所谓的用小国挑衅大国的这种战术挑衅呢，实际上还是一点说白了就是他妈自个儿怂，自个儿不敢上，想用代理人，想用这种小代理人来整这些。那咱家破局也很简单，第一，哎，要不然就大力援助援助其他两线战线，要不然呢就是在美西方内部玩釜底抽薪。那实在不行就选择第二点，那就磕掉老美的左膀右臂，哎，磕着一个往死里磕。那第三点更简单了，直接磕老美，哎，直接磕老美。所以说不管咋说吧，老美猫是猫不住的。今天俄罗斯驻美国大使直接发言了，老美在欧亚不断拱火想猫在北美那是不可能的。今天直接点名老美说，你不可能在北美待的萧条，欧亚的所有只要你参与的够深就有你一份儿。老美想猫在后边当缩头乌龟，或者想坐收渔利，那个俄罗斯首先不答应。所以说这驻俄罗斯驻美大使这个级别可不低啊，兄弟们能直接点名说出这个话，直接也告诉老美了。所以说就啥呢，你们想玩北约，你不想跟我玩车轮战吗？北约一旦亮相，你敢公开，你一旦敢公开，我算做的就是你老美。所以说呢，老美想玩声东击西偷梁换柱，俄罗斯根本不给他机会。从这个战略层面看，俄罗斯就直接点名了，老美你躲在北美躲不了。这场俄乌战争代理人战争结束了，上升到全球博弈或者是欧洲这个欧战，总之老美你没资格躲在北美，你想躲也躲不了，俄罗斯首个就不答应。所以说呢，从这方面不管是谁威慑谁啊，俄罗斯要改这个整个蘑菇这块的一个协议要改啊，小当量的要改。所以说呢，反正不管咋说，从战略层面来看，俄罗斯现在对老美这块，今天俄罗斯连续三个发言人都是级别不低的，基本上都指责出一个消息，很简单，北约策划的库尔斯克，北约人进入库尔斯克，北约人指挥的库尔斯克。俄罗斯显然不想再玩猫捉老鼠的游戏了，也不想玩心照不宣了，要一步步把北约端从幕后给它端到前台，让全世界知道接下来的俄军面对的作战单位是北约而不是乌克兰。所以说呢，从这方面看，就是北约想躲不吱声换皮下场也不行了，基本上也不会给他们任何余地了。所以说呢，想以前北约想密不发丧啊，死点士兵装不知道，想给玩猫鼠游戏玩胆小鬼游戏，现在玩不了了。所以说七哥说啥呢，从战略层面来看，现在俄罗斯对美国激进于摊牌，所以说呢，美国这方面他战略上想躲躲不了了，那接下来肯定是欧战。今天大帝也说了啊，司机想趁着董王没下台之前签署各种中程导弹的对俄本土放开打击的这一个协议。俄罗斯先喊的口号啊，据说九月份还要访问华盛顿，据说呢，感谢老铁刷的跑车，据说呢本月司机跟内塔尼亚胡要齐聚华盛顿，两个犹太，两个老美的代理人，两个钉子，两个欧亚的钉子，两个老美崩塌前的殉葬者，据说九月份要齐聚华盛顿，要演讲了，要在老登下台之前，要把一系列整好，最起码的董王上来不能让他一下子就给乌克兰扔一边。所以说呢，现在司机很担心，司机说出来了，乌东前线极其艰难，现在想给库尔斯克的战略失败找借口，
美西方的舆论报道基本上都是以吐槽库尔斯克为主，现在全球只有中文互联网的美国大侄子公知二狗子对这个库尔斯克还幸灾乐祸，反而美西方美英法德的媒体还是都很担心，他们担心也是正常的。刚开始由兴奋变完了一点点变成理智，现在有点后怕。什么叫后怕？为什么后怕？因为仅有的那点精锐给填到库尔斯克被关门打狗了，然后乌东兵力严重不足，所以说呢，恰恰是因为搞这场舆论战的胜利，偷袭库尔斯克，导致乌东前线，以前乌东前线都是按米往前推的，极其惨烈。大帝昨天在访问蒙古之前也说了，现在早就按照上千平方公里的平方米的速度往前推，基本上俄军是一路带小跑。现在乌东前线的难处司机自己已经说了，所以说呢，战略进攻从战术上进攻库尔斯克，说实话没毛病，咱不能说人错。我提前铺垫的也很好，因为提前呢，老美让司机向俄罗斯示弱啊，先说要谈判，直接把乌克兰外长库列巴突然之间访问咱家，哎，来一个想服软的那个态度来迷惑中俄两家，说要谈判啊，怎么怎么地的，回去完了搞了个偷袭，这都是老美美英他们策划让司机这么做的。所以说呢，提前搞的这个事儿想玩把大的，但是这个事儿极其恶劣，对后果，因为你把这个你的信誉压在两强或者压在东方身上，这个事儿是极其可怕的这个后果。所以说呢，你这么玩回去一下子偷玩偷家，战术上偷家，前期示弱全世界都看得到。所以说从战略层面来看呢，这个东西战术上玩的挺好，哎，示弱完了再偷袭，这就跟那个非洲草原那个猎狗似的。对，所以说呢，从这方面来看，那怎么办呢？偷袭完了没有能扩大战果，俄军第一没有从乌东调回精锐，第二三面包围，第三库尔斯克小组进去12000人到现在也没有任何进展，虽然说驻扎了，已经形成防御工事了，但是没解了乌东的围，战略上就是失败的，战术上舆论上赢了，面子赢了，但是里子全输了。俄罗斯虽然面子上有点过意不去，但是里子全拿到了。第一，舆论上扯平了，你们说我侵略乌克兰，那现在你们北约指挥乌克兰到我本土，大家谁他妈也别说说谁，都他妈一回事儿。好，扯平了，那接下来我该咋干咋干，那我也对你们没有任何幻想，谈什么判，怎么谈？所以说呢，那乌东就继续往前推呗，乌东接下来红军村拿下之后变成城市战，所以说最后堡垒不多了，这也是司机着急的原因，不断发视频向美英法德喊口号，他们必须还得策划更大对俄本土的打击，才能尽可能的牵制乌东，因为前线的乌东前线他们已经没有对抗能力，所以说就分点式分散式打击来给俄罗斯制造麻烦，制造一些压力而已。但是呢，这个东西谁也输不起，这不是乌克兰的事儿，是美俄两家谁也输不起。所以说呢，这个事儿还是七哥说的，螺旋式上升，拜登接下来也会签订一系列的对乌克兰的放开，但实际上这不是乌军的事儿，不要提乌军，这是北约的事儿。感谢老铁刷的热气球，这是北约的事儿。所以说从战略从战略怎么办呢？好多狗又来狗子了，又来狗子就踢呀，山竹他都在这儿呢啊，都在这儿，没事踢就完了。
啊，所以说呢，不要影响七哥直播啊，他们来就来，不要打，有人专门管拉黑他们，好不好？你不要打他们，你们该听听七哥讲啥就开讲啥，好不好？啊，管理都在踢，你就放心，一天踢好几百，啊，一天踢好几百啊，对，所以说现在，你看这货，北约下通知，日韩撤侨，这他妈假新闻跟哪儿来的？去刷假新闻去吧，去吧啊！所以说呢，这从这儿看啊，对，所以说呢，这一块的一个战略一演的两边基本上是没啥退路了，所以说这九月份他们去华盛顿开这会没有用。大地到蒙古了啊，今天也说了，西伯利亚二号的管道啊，已经所有全谈完了，现在接下来就是技术勘探，具体怎么走这条线，技术问题了，这是大地今天亲口说的。大地说完了西伯利亚二号之后，公知集体破防啊，你外蒙古怎么搞的？你不正常应该逮捕吗？你咋不逮捕的？你怎么能感谢左小燕？你外蒙你不逮捕大地，你不听我们地球酋长泽连斯基的话呀？啊，不光不逮捕，怎么呢？管道又要整上了，啥意思啊？大地说的，所有协议基本上整完了，就差签了。咱家也去了啊，昨天我就差一句话没说，我说大地去，咱们肯定去。对，还有一个重要的议题，远东经济论坛开会了，各国大的领导人基本上都往国走了啊，咱家这也派人到访问蒙古国，完了到远东开发的经济会议，所有的这经济现在整得挺好，实打实玩的经济的储备的各个方面生产的，现在你没看吗？就是中俄两家，这是真正在干事儿的。你看美西方那帮玩意儿还耍嘴皮子呢，天天还搁这耍嘴皮子还抓呢，你不听我酋长去，你不抓你还跟他签协议，这是干啥呢？所以说呢，从哪你说你我没说吗，老美整这帮大侄子智商太低了，一天啥也不懂啊，就搁那嘎舆论上就搁那瞎炒作，炒作完了过把嘴瘾，完了完事儿了，游戏结束了，啪啪打脸，这家伙可倒好。你说这不管从哪方面看啊，现在的主体这块远东这块如火如荼的接下来狂开发起来了，咱家我们说上个礼拜刚签了10000多个项目，10000多亿的一个项目，86个项目，所以说呢，这峰会这次经济论坛又整来了，中俄两家全开了，而且最重要的，今天的老美的经济学家说了啊，东方很感兴趣对堪察加半岛以及南圈千岛群岛的开发，完了俄罗斯乐见其成。哎呦我的妈呀，这句话呀对老美跟鬼子来说呀如雷贯耳啊，听到这句话完了，你们听好了，不光是远东开发，还有南千岛群岛以及勘察加半岛。对了，这两天不炒的挺热吗？这么吵这嘎子了，就鬼子要增兵什么40万，要这个那个的，呵呵，啥事没有，咱们去开发，接下来要开发了，要玩起来了。对，所以说那个舆论战是外网美西方故意放出来的，想在简中网络造成影响力，造成一定影响力，完了呢说着啊要给鬼子推到前台，给俄罗斯给咱家施加压力，这种假新闻传过来的，狂传，一会儿就传完了，最后什么叫真的？因为俄罗斯那边所有的报道跟咱家的报道没有一丝丝动静，这爆出来好了，开发了，
咱家不光要整远东的啊，还要看他家半岛的，还要南全岛群岛的所有开发。所以说这个大家都乐见其成。所以说大地这回到远东签署的这个战略经济协议，刚咱们前几天不刚去签完吗？这又签一大堆。前几天咱们什么级别的去的，今天又谁去的我不要说了，你们都知道谁去的，你自己搜啊。不光去远东开会经济会议，还要去外草原外蒙古。对，外蒙古不是说咋的了吗？亲西方了吗？要加北约了吗？老美要去了吗？一个半吊子美国历史上最坑的一个国务卿布林肯啊，还中国油，到了外草原一顿被公知吹牛逼，这回还吹不吹了？到那块拍个照合个影，得了八艘回来了，完了用小舆论一顿吵，你吵啥呀？啊，大地去了，狂狂小协议全签了，咱家明天也去，咱家明天也去，这才是实打实的战略，真正签东西的签协议。老美去干啥去？老美上那玩去了。老美就是还中国油吗？我不都说了吗？这种智障的言论怎么可能还大行其道呢？我就他妈纳闷了。对呀，你他妈想想，他也不可能的事儿啊。所以说呢，怎么掰扯都没有用，最终得拿实际事实来说话。所以说呢，他们去拍照啊，不管是去旅游啊，最后都没有用。这回中俄朝。像当时呢，中俄一、中俄叙，中俄哈萨克斯坦，这所有的，这个连贯的一个战略协议，基本上最后一个就到这儿了。这块签完基本上完事儿，这块签完基本上完事儿，战略基本上全贯穿了。我就这么说吧，西伯利亚二号谈了很多年，中间虽然有，磕磕绊绊。但是呢，自从大地俄乌战争开始，美西方全面围堵，大俄中基乌铁路开了，中亚到西亚的陆路打通了，西伯利亚二号呢是500亿立方米，这个运输天然气的量是极其大的，明白吧？所以说呢，这块也全开了，远东开了。接下来勘察加半岛南千岛群岛还得合作，也合作开发，所有的开发还是企鹅那句话，俄罗斯不败，你只要不败你就跟他们干。对，他们咳去吧，越咳越爽，啥协议都能签。所以说呢，还有那傻叉子还真以为咱是那什么和平使者啊、调停啊，这那些东西都没有呢，只有干到底，只有干到底。你大地这块你没有任何的缓冲时间，所以说呢，他们整咱们在陆地上全给他搞开发了，全玩起来。当然了，鬼子这块呢，近几天也蹦的那也挺厉害，但是呢，主体战略七哥说了，鬼子就是想站在飞猴后边，鬼子就是小聪明，没有大智慧，记住七哥这话，就是小聪明。我就是说的直白一点，就是老美把他俩当成炮灰，老美想他站到本子后边，那本子呢肯定不想第一个送上去，本子就想飞猴当炮灰，所以说呢他就援助飞猴，这就是他的小聪明。但是飞猴呢，那飞猴呢就是个傻蛋。对，所以说呢，鬼子援助，各种援助，咱家呢所他一周之内对咱家四次的一个抗议吧，不管咋说这也是咱家给他点颜色看看。对，南海的事儿你鬼子少掺和，少掺和。所以说呢，鬼子跟什么菲律宾签的军事互助协议啊，这些东西无非鬼子在保自己，最后真别干成寸草不生。哎，他也想看情况。所以说呢，从战略方面看，
从战略方面看呢，岸田辞职这些事儿吧不重要，谁上来都得被老美整着。感谢刷的跑车啊，感谢刷的跑车。所以说呢，菲律宾没办法，但是呢，日本呢也是一样，他俩，但是呢，就是看先来后到了。但是呢，老美人家现在玩的啥呢？就是昂萨跟犹太现在就是想昂萨想站在后边，实际上咱们正着看跟反着看啊，咱先正着看。老美呢，他是以什么呢？苏联解体之后，他以民主自由这个标签，他给你贴标签，说白了就跟美国的各种奖项给你颁奖，对，我给你颁了，我认定你了，对，哎，奥斯卡，我认定你了，你才能被全球这个标签整起来。我不认定你，你一个在外边得多少奖，在我这也白费，我这才是神圣的。所以说老美嘛，到处贴什么标签呢？民主、价值观、自由标签。他一旦给你贴上这个标签，他用这个挑衅你。这个标签呢，在美国这个眼里啥呢？我给你贴上这个标签，你就可以肆无忌惮的挑衅大国，挑衅中俄。对，为啥呢？因为你这个标签在老美看来是免死金牌。为啥叫免死金牌呢？因为我所有给你贴上这个民主标签之后，我跟你签个协议，这个协议就是安保条约。说白了，老美先认定，哎，你是民主的，好了，我也认定了你是民主的啊，你自由的。完了，接下来我给你签完了，我老美当你的保护国。完了呢，接下来你干啥呢？去挑衅没被我贴民主标签的国家，去吧，我没给他们贴，你挑衅他，你挑衅他没事儿，他揍你他就是不正义的，哎，他不揍你他就是怂货，哎，老美两手准备。但是呢，我就给你贴乌克兰就被老美贴上标签了，对，乌克兰就是贴上标签了，之后就免死金牌。乌克兰在乌东地区8年来大行其道搞屠杀，哎，就是乌克兰你是民主的了，标签你可以随意屠杀俄族，对，但是那俄罗斯不能反抗啊，记住了，他反抗他是侵略者啊，就中间你这8年来在乌东对俄族的屠杀啥事没有，啥事没有，只要俄罗斯打你他就是侵略者，对，你可以肆无忌惮的整，只要他打你就侵略者。但是这个标签贴完了，现在有点没贴明白，民主自由这玩意儿带来的可不是胡吃海塞呀，歌舞升平啊，带来的是国破家亡啊，这就是民主的标签，老美给你贴完了，给你贴成这种程度了。对，那以色列呢，那是人家老美的亲爹，那更是民主的了，那是犹太大本营，那你怎么办呢？你为啥在加沙可以肆无忌惮的搞种族屠杀呢？很简单，你是民主的标签，哈马斯是恐怖分子，已经被我贴上恐怖分子了，什么胡塞武装，这在我这是你们不是保家卫国，你们不是反帝反殖民，你们是恐怖分子。对，我以色列可以无限的对你们压榨，无限的对你们屠杀，无限的对你们的土地的挤压，但你要反抗你是恐怖分子。以色列可以当着全球肆无忌惮的屠杀，这就是民主的标签被老美贴上这个标签。所以说以色列干的所有种族屠杀的事儿，在美西方眼里边啥事儿没有，明白七哥啥意思吗？啥事儿没有，因为啥？没办法，你是我的，你是标签。对了，所以说呢，现在的主体老美就是飞猴，就是这个道理。但是呢，他们想复制第二个乌克兰嘛，先贴民主标签，完后签订什么安保条约，完了最后肆无忌惮挑衅呢，你揍他，你就是侵略，你因为你揍我民主的能行吗？你能揍吗？你不揍他呢，他在中文互联网用公知来再来给你洗脑，说你怂，你不揍是怂，你揍他是侵略，
就是这就是他们的这正常的套路。所以说呢，七哥说了嘛，咱家有几点嘛，咱家牌多不多呢？咱家手里的牌，咱家手里的牌非常多，很多。第一，你就肯定的，还是七哥那句话，就这句话永远受用，霸权没倒之前永远受用。武装，大力武装在地缘上反霸权的国家与组织，在地缘上有接触的，无论是谁，无论老美跟你贴什么标签，只要你可老美，不好意思，我就俩字儿，武装，我就武装你。对，无论是谁，必须跨出咱们这个亚太这个圈来武装一切力量可以消耗老美的，这是第一。第二，老美的左膀右臂的附庸，哎，挑衅，抓住一个，狠揍，对，揍他到没气儿为止，这就消掉老美的爪牙、爪牙，完了再加上左膀右臂全给他砍掉。所以说呢，这招套路很多。还有一点，俄罗斯打的猛点，咱们在欧洲玩釜底抽薪。俄罗斯打的越猛，老美在美西方内部话语权越低。听好了啊，因为这是他组织的，打不好他话语权低，这很正常，打得好他话语权高，这是再正常不过了。完了呢，最后那就没招了，你直接端美基地，对，咱不针对任何人，就端美基地就完事儿了。所以说呢，这几招破局还是挺多的，咱们想破局还是没那么复杂的，不，无论是釜底抽薪还是啥。所以说呢，完了，我正面说完了，我反面说，反面看恰恰证明昂萨这个强盗集团外强中干，恰恰证明昂萨这个强盗集团外强中干，教员那句纸老虎永远受用。但凡他有两下子，他现在也不用搞这些小代理人的什么狐假虎威战术挑衅。为啥？因为他自己低，他自己就可以上啊。因为他不敢，因为他不敢，他的代理人被一个个拔掉，他不敢，代理人被拔掉，老美的左膀右臂全被卸了。所以说呢，别老认为他牛，他想躲在后边像二战时期似的玩渔翁得利不存在。因为现在揍二战是他妈欧亚大陆他妈自己内斗自己干起来了，欧亚大陆现在是揍的全是他的小弟，这个牵扯的直接牵他，不存在什么不存在什么渔翁得利。所以说呢，从这几个点能看出来，对，几个点能看出来。今天这个有点糊啊，我不知道咋回事，昨天没咋的呀，屏幕不知道咋回事，没调好啊。没调，我没调啊。昨天好的啊，所以说这战火不管引到哪儿，老美想躺平在北美几乎是不现实的啊。俄罗斯这个，驻美国大使这句话说的非常对，美国别想安稳的待在北美。跟若无其事一样，这句话俄罗斯对美国的一个严重警告。所以说呢，从战略层面上看，老美这波你是躲不到后边的，你是躲不了的。所以说呢，现在呢，二一个老美内部的党争非常严重啊。我看现在马斯克有点不知好歹呀，今天竟然直接表达说民主党是犯罪集团。虽然他说的这个是我嘎嘎赞同，100%赞同，一点毛病没有，但是马斯克敢这么点名，敢这么唠，董王可没上去呢，现在马斯克现在就来劲儿了。马斯克是找到靠山了吗？董王前两天刚他妈挨个枪子儿啊。哎呀，你这小马现在真有点嘚瑟了。虽然扎克伯格现在给董王跪下了，舆论战方面在美国内部董王拿到一席之地了，之前肯定是不行，
但是现在小马哥现在天天站台懂王这么玩，我跟你说老美内部可热闹了，接下来那可热闹了啊。所以说现在不管是民主党还是共和党啊，火药味十足，挺过瘾。十号有场辩论，是董王跟哈里斯的辩论，所以说呢这接下来肯定都得挺热闹。往小了说，往小了说还得流血，整不好还是齐哥那句话，物理消失。再往大了说，那整不好那就是那啥了，那基本上就是怎么内斗了，现在就这么严重啊，现在就这么严重。他俩又辩论啊。对，十号有几个事儿，十一号吧，苹果发布会，华为发布会，华为就苹果他俩刚上了，现在完了，腾讯跟华为这个事儿，不，腾讯跟那个苹果这事儿今天也上热搜了，什么苹果在美国收8%的税，在欧洲收17%的税，在咱家收30%的税，现在反正整的挺有意思，大家反正都看热闹呢啊，都看热闹。现在腾讯能跟苹果叫板的原因，还是说的大家那个，关键是华为这块手机突破了，华为这块手机突破了。可替代苹果还是很多，以前没这尿性，以前我以前不敢跟苹果咋咋呼呼的，现在确实是，现在应该是问题不大，得减啊，得减。但是苹果现在是啥呢，在咱们家销量暴跌，所以说呢你还得把这个销量差额补上，所以说呢就多要点儿，多收你点儿。苹果现在这嘴脸也不是很好，也是想软饭硬吃，明明没啥竞争力，但是现在还想硬吃，所以说这一波吧，不管咋玩，在我来看啊，从战略层次分析啊，如果苹果这次败下阵来，那苹果这种四面楚歌，老美家的美西方的企业在华的慢慢都得面临这种。如果苹果赢了啊，如果苹果赢了，那代表犹太跨国资本还是很强，不是苹果强，你记住七哥这句话，因为现在苹果没有优势，因为啥，华为完全可以替代苹果，华为有自主芯片了，从 Mate 60出来那一刻就意味着苹果的竞争力持续下降。苹果你明着收割中国的苹果用户吗，你这不是啊，你他妈全球收税是收税，你他妈哪怕收一样的也行，你到中国你他妈涨他妈将近1倍多，你这不扯了一根愣着吗，这么玩肯定是这个嘴脸肯定是不好看，但是为了拉股票的市值肯定得这么整，他对他这玩意你没办法，所以说呢这场博弈我延伸了看，从战略上看延伸了看，也是美国或者是苹果还有或者是犹太跨国资本想试探一下子他们在咱家的影响力能达到什么程度，或者说他们最终他能不能扳回这一局。如果说拿这个做个案例的话，吵起来如果他赢了，这个事对咱们影响也是极其恶劣的，这是实话，极其恶劣的。因为你通信系统微信的地位现在是无法撼动的，这不是一个手机能撼动的，因为手机机型还可以选华为嘛，这些东西。所以说呢，从这几点来看，那接下来他们呢，反正什么大家等着等消息吧。这两天反正都看到了很多，当然了，这个事儿呢，肯定不可能说的，达到二选一那种不可能，我认为不可能走向那种极端。合作归合作，是正常的。但是呢你得减，因为你太高了，你这个税，哪怕你按照欧洲的那种整，因为你这么整吧，你这不明显的有点歧视吗，是不是，你这有点歧视的意义。所以说不管咋说啊，咱别说支持谁啊，对，咱别说支持谁，咱就说这个事儿，要不然你损失大。所以说这也是我跟你说，就这种巨头型的中美的公司，这种较量，延伸来看，其实跟战略博弈实际上差不多的这种较量。
但是之前是没有的啊。以前那苹果你说一不二的，没有撼动地位。但是整体来看呢，这次应该是不可能让他就这么轻松的，轻松的拿到他想要的吧。因为毕竟这个东西现在是可替换了，不像以前了。对，以前是不行的，所以说呢，这点很重要。那接下来这事儿我就先不说了啊，接下来咱说说金砖的峰会。大帝呢今天也正式邀请了外蒙古的参加这个金砖峰会。完了，阿尔及利亚呢加入金砖银行。每年呢金砖银行里边的交易本币达到多少呢？达到2000多亿人民币。所以说呢，从这个方面看，从这方面看，终于看到金子了啊。信号差一点啊。下一个阿尔及利亚也得往里进，阿尔及利亚这个战略位置非常重要。七哥早就说过，它是扼守直布罗陀海峡的这个位置，它也非常重要。所以说埃及都进来了，那它也得往里整，它也得往里凑。所以说呢，阿尔及利亚完了，土耳其也申请了金砖了。所以说呢，大家现在都是排着队往金砖里进呐。这世界大事啊，老美根本改变不了了。从这方面来看，有杂音呢，咱换个地儿吧。确实不习惯，镜头感也不习惯。妈的，公知二狗子，我没想到太多那么多，弹幕也跟不上。但说实话啊，给足咱面子了，狂狂讲，别人都讲不了。这快手过官方也在这儿呢，我也说我们微信都有沟通。是，但实话实说，到这儿播嘛，就是各个方面就来了。老实呢，是战略，玩一下战略，调整一下子，问题不大，问题不大啊，兄弟们，全回来了啊，都回来了是吧？啊，都回，这点好。你七哥在哪儿？咱这几万大队，绝对跟哪儿就好使。都回，讲一个事儿吧。这个事儿今天战略上讲一个事儿啊，波兰外长今天发言了。说咱们中国是唯一能够迫使俄罗斯结束战争的国家，唯一啊，给咱家上条子了。完了呢，说只要咱家不与俄罗斯贸易往来，俄罗斯就无法继续对乌克兰什么军事行动。第二来了，如果咱家能结束这场疯狂的战争，肯定会得到欧洲善意的感激。这句话可他妈厉害呀，这是给咱家架火盆上了。这大波波这货你看看，没啥脑子，这回说的话还他妈还挺尖端，这话还挺尖端的。第一，给咱家咋架上呢？他们把俄罗斯打成反派，乌克兰是正义的，就啥呢？你是唯一一个能阻止俄罗斯结束这场战争的国家，为啥？因为你支援他经济贸易。对了，美西方这我们这么多正义的国家打不赢这个俄罗斯的大反派，是因为你在后边支持，给咱家架火盆上烤。烤完了又来一个，如果你能结束这场战争，你要能结束了，那牛逼了，咋的呢？我们欧盟对你善意了，就是你要能结束，哎，我们拿你当朋友。你看这个货损，真的他妈损呢、啊！看到没有？这帮货就跟乌列巴乌克兰外长，哎，
提前被老美派到咱家说，突然之间来咱家说什么和谈呢、啊？这那个的，也是把咱家架起来，看着没有？那家炒作的和谈，前两天乌克兰外长来咱家炒作啥样？最后呢，麻痹回去搞一个偷袭库尔斯克，先让俄罗斯、中俄放松警惕，然后他们来个偷袭库尔斯克。你看这帮货，坏不坏吧？你说坏不坏吧？啊，所以说呢，第一给咱家上条子，这就是他们定义的啥呢？说白了，他没明说啊，你帮助大反派，哎，他以这个来，他们是正义的。就跟七哥说那个民主标签，民主标签一旦被老美贴上，你基本上是免死金牌了，你就是你死了，你也是民主，就是乌克兰你干没了，你也是正义的。哎，这就是他们西方的惯用伎俩，所以说呢，咱家没惯着他们。偷袭库尔斯克，咱家过去，咱家总理直接过去签了10000多亿的大单，就是咱家就没惯着他们。所以说接下来这两强，中俄两边是不可能再给他们脸了。明白七哥说啥意思吗？所以说呢，他们玩这种套路，说白了想给咱家装里边。为啥这个话是不是法国德国说？为什么是波兰说？乌东是前苏联，是美狗集体倒向美英昂萨的，他们把这事儿挑起来让他们说，法德是不可能说这话的，明白吧？因为他们是替美英发言的，把咱家吊起来让法德很难堪的，法德是不可能说这话的。所以说呢，这都是昂萨人玩的伎俩，玩的伎俩。当然了，他说这话明着说嘛，这公开的他就是站着他们立场啊，咱们跟俄罗斯做经济贸易，他们心里肯定不舒服，因为他们源源不断的掏腰包支持乌克兰，完了俄罗斯的经济越打越有活力，这个肯定对他们来说不利，但是他们想明着公开的想跟咱打打地，他不敢。所以说呢，最后拐弯抹角能拿出这句话来，这句话实际上得掂量掂量着啊。但是呢，咱不说咱们不掉入他的战略陷阱，他们就嘚瑟。还是七哥那句话，他们如果说还想扩大战果，还想继续玩，还是七哥那句话，那咱家也给直接给他画线了，直接给他画红线了，现在还没到时候呢。所以说呢，他们现在玩的这些伎俩实际上都是在偷换概念，偷换概念就是他们打不赢，战略上不行的原因，哎，怪罪到第三方，想把自个儿摘出来。实际上这个没有用了，实际上现在已经没有用了。对，这是一群小人。但是呢，这种东西它是外长发的言，企鹅必须要说一下。你不像什么什么又前退休的什么经济学者退休这些发言，我那不当他放个屁，是在任的波兰外长说出来这个话。所以说这玩意儿呢，这就是他们，这就是美英他们想的，想让他这么整。为啥这么说呢？为啥是美英让他们说的呢？法德都不知道呢。为啥这么说呢？美英逼着欧洲跟咱家脱钩，打贸易战，各种小算盘，想让中德中法激化矛盾。这就是新冷战的第一步，必须让中欧脱钩。美国已经达到了俄德俄欧脱钩，还想进一步的，如果中欧贸易战一旦全方位打起来，说白了那新冷战已经进去了，那你中美贸易战打这长时间没有欧洲啥事儿，近期欧洲又是这个那个投票又是对咱家这个新能源反补贴，但是法德国表现的是很冷淡的这些事儿。所以说法德在这里边他不一样，而七哥说那句话，法德是无论他俩怎么想的，接下来怎么做，你记住七哥那句话，咱家对他俩釜底抽薪就三个字儿，没坏处，
他俩无论咋蹦的，他俩都是想让欧洲大陆自战略自主的，他俩肯定往那边想。为啥这么说没坏处呢？现在支持他俩，说扶持他俩也好，这对于老美的美西方内部非常难受，让老美的话语权不能一言堂。反过来看，老美霸权真不行了，那天他俩还能站出来，最后跟俄罗斯达成战略平衡。咋整咱家都没坏处，无论是他俩对抗俄罗斯还是对抗美国都一样的。因为咱们离他十万八千里，在地缘上咱家跟构不成威胁，这法德他能不知道吗？他能不知道吗？对，所以说法德他肯定知道的这种东西。所以说从这个方面来看，波兰、立陶宛和这个波罗的海三傻这几个货肯定都是昂萨的小崽子，都是昂萨的小崽子，跑不了了。对，所以说呢，我操，什么玩意儿新秀榜第一，什么玩意儿第一，对，都有自己的小算盘。所以说从这方面看，从这方面看他玩的就是那、这个啊，七哥偷袭，不是偷袭，来半天了啊。所以说呢，现在他们俩吧，主体概念呢，法德是还是一直可以拉拢的。当然了，美英现在就是扩大对印度的一个忽悠，印度只能说不能说支持，因为印度这个玩意儿嘛，你得顺毛抹它，你要呛着整，印度真骂他，真不惯了他。怎么说呢？英国甚至把印度裔都推成首相，美国那哈里斯也是印度裔，美英这俩大舔子舔印度，阿三舔的很厉害，忽悠的，甚至呢说印度什么世界第一大民主国，这个那个的，所有的点全在这儿。说白了，就是他们对阿三的，一个支持，让阿三呢自以为很强来挑衅咱家。所以说呢，近期又出来什么中印边境啊各种事儿，关键是老美还是想延续这块呢，就是想把印度推上这场局部战争。七哥昨天直播也说了，这场局部战争是必打的，打到什么程度那么再看啊，是必打的，是什么时间那是一样的。对，小日子偷巴西那偷不了，那没啥可偷的，没啥可偷的啊。七哥头像没显示直播，那无所谓了，无所谓了。那个，咱明天继续快手八点，好吧，兄弟们，不是，我先告诉你一声啊，咱们快手八点正常播就完了。快手八点的正常播就完了。整的挺不好啊，兄弟们，我先不聊战略了，聊聊这个事儿。这几天他妈灯牌也没少加，七哥就寻思一个战略方面走一下子。因为本身嘛，那个地方它就是个带货，纯带货的地方。七哥说过，想内容这方面确实是挺难受的。不管咋说吧，咱们该播咱们的。咱粉丝在哪儿都一样，在哪儿都一样。追随你到天涯海角，对，现在粉丝就是民意，基本上就是民意。大家都同意咱们在这儿，没毛病，一点毛病没有。